今天给大家分享这款可爱的哆啦 A 梦的玩偶挂件。好，我们先从头部开始，先用白色的线来勾它的脸部。脸部我们首先是起6个锁针，好，6个锁针勾完之后，我们到2，勾4个短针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4个短针勾完之后，这里还剩下一个针目，在这个针目里面勾3个短针。好，3个短针勾完之后，我们现在来勾对面的。对面连续勾3个短针，1个、2个、3个。好，3个勾完之后，这里还剩下一个针目，我们在这一个针目里面勾一个短针的加针。好，勾完之后回到第一个针目上面，引拔。好，这样第1圈完成，然后来勾第2圈。第2圈是第一个针目一个短针的加针，然后接着勾3个短针。好，3个短针勾完之后，在这边拐角的地方勾3个短针的加针，1个加针，这里1个加针，2个加针，好，第3个加针。好，3个加针勾完之后，再连续勾3个短针，1、2、3个短针勾完之后，后边还有2个针目，在这边勾2个短针的加针。好，勾完回到第一个针目，引拔。立一个锁针。好，现在来勾第3圈。第3圈先是一个短针，接着一个短针的加针，然后再连续勾3个短针。好，3个短针勾完之后，在这里勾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这样视为一组。然后接着第2组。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然后第3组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。好，勾完之后再勾3个短针，1个短针，2个短针，3个短针。好，3个短针勾完之后，这里再勾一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。好，第1组、第2组一个短针。一个短针的加针。好，勾完之后回到第一个针目上引拔。好，现在来勾第4组。第4组第一个短针勾一个加针。好，接着连续勾5个短针。好，5个短针勾完之后，在这下一个针目勾一个短针的加针，然后连续再勾2个短针，1个短针，2个短针。好，2个短针勾完，这是一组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短针的加针，2个短针，这样视为一组，一共要勾3组。第2组一个短针。
好，第二组，一个短针加针，两个短针。好，第三组，一个短针加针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。好，第三组勾完，然后接着再勾3个短针，一个、两个短针。3个短针，好，3个短针勾完之后，后面要勾2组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好，这是一组。第二组，短针的加针，然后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好，第二组完成。回到第一个针目上引拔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勾第5组。第5组先勾3个短针，勾完之后，勾一个短针的加针，然后接着再勾3个短针。好，3个短针勾完，我们再勾3个短针，一个、两个、3个，然后一个短针的加针。好，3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看为一组，这是第一组。再来第二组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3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这是第二组完成。然后第三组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3个短针，好，一个短针的加针。好，这样勾完之后，再勾3个短针。3个短针勾完之后，我们再勾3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勾2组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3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3个短针，好，一个短针加针。好，回到第一个针目引拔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勾第6圈。第6圈先勾2个短针，好，2个短针勾完之后，再勾一个短针的加针，然后再勾5个短针，1、2、3、4、5，好，5个短针勾完之后，我们接下来要勾3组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然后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好，这样子看，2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加针，两个短针，这视为一看作一组，我们一共要勾3组。好，现在第一组勾完，第二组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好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好，这是第二组完成。第三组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一个短针加针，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好，3组勾完，勾完之后继续勾3个短针，1、2、3，好，3个短针勾完之后，我们再继续勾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3个短针，然后好，3个短针勾完之后，我们继续勾一个短针，两个短针，一个短针的加针，然后2个短针，加针。好，第二组勾完。好，第6圈勾完之后，回到第一个针目引拔。好，第6组勾完之后，我们在最后一针换线，刚忘记了啊。
在最后一针我们要换成蓝色的线。好，这样把线压在这个织片的背面，绕线带过来。好，把后面的线拉紧一点，回到第一个针目上面去引拔。好，引拔完之后，另一个锁针。现在第7圈，先钩2个中长针，把中长针绕线，依次带过这个线圈，一个中长针，2个中长针。好，2个中长针钩完之后，钩一个中长针的加针，就同一个针目里面钩2个中长针，然后继续钩4个长针。1个长针，2个长针，3个，然后4个长针。好，背面的线可以给它剪掉了。好，4个长针这里钩完，然后再钩一个长针的加针。就是同一个针目里面钩2个长针的加针，钩完之后继续再钩4个短针。好，4个长针钩完之后，再钩一个中长针的加针。中长针的加针钩完之后，再钩2个中长针。好，2个中长针钩完之后，这边要钩6个短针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6个短针钩完，钩一个短针的加针，然后接着钩12个短针。好，12个短针钩完之后，钩一个短针的加针，接着再钩6个短针。好，现在还剩下最后一个针目，钩一个短针的加针。好，回到第一个针目上面去引拔。好，引拔完之后，我们继续来钩第8圈。第8圈是7个短针，1个加针，要重复循环6次。1针、2针、3针、4针、5针、6、7。好，7个短针钩完之后，钩一个短针的加针。好，按照这样的规律循环6次，把这一圈钩完。好，第8圈钩到最后一针，引拔，一个锁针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从第9圈到第14圈都是不加不减的钩54个短针，就一共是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，一共是6圈，不加不减要钩6圈。这里我们就自己去完成。好，这里钩到第14圈钩完，现在来钩第15圈。第15圈是7个短针，1个减针，1个短针，2个短针
3个、4个、5个、6、7，好，7个短针勾完之后，我们减针。减针的方法是同时挑起2个外半针，绕线带出来，然后绕线带过后2个线圈，这就是减针的方法。好，按照这样的规律，重复6次，把这一圈勾完。好，这里第15圈勾完之后，回到第一个针目，引拔另一个锁针。好。现在来勾第16圈，第16圈呢是不加不减的再勾一圈。好，那这一圈呢，大家就自行的去完成。好，第16圈勾完，现在来勾第17圈。第17圈先勾3个短针，然后勾1个减针。再勾3个长针，3个短针，2、3，好，3个短针。这一圈呢，就是按照这个规律，3个短针，1个减针，3个短针，这样看作一组。我们要循环勾6次。好，自行的按照这个规律把剩下的完成。好，第17圈勾完，回到第一个针目上引拔，另一个锁针。现在来勾第8圈。第8圈是5个短针，1个减针。好，5个短针，1个减针。好，按照这个规律，5个短针，1个减针，把第18圈完成。好，现在第18圈完成，回到第一个针目上引拔。现在来勾第19圈，第19圈的规律是先勾2个短针，然后再勾1个减针，接着再勾2个短针。好，就按照这样的规律，2个短针，1个减针，2个短针。重复做6次，把这一圈勾完。好，第19圈完成，然后勾第20圈。第20圈的规律是3个短针，3个短针，1个减针。好，这一圈就是这个规律，3个短针，1个减针，把剩下的这一圈这里完成。好，这里第20圈完成之后呢，我们要在这里筛棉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来勾第21圈。第21圈的规律是先勾1个短针，然后再勾1个减针，好，接着再勾1个短针。好，第21圈的规律就是1个短针，1个减针，1个短针，按照这样的规律把剩下的完成。好，第21圈勾完，现在来勾第22圈。第22圈是1个短针，1个减针。好，这一圈就是这个规律，1个短针，1个减针，重复循环6次，把这一圈勾完。好，第22圈完成之后呢，接着勾第23圈。第23圈呢，就是一共是6个减针，从第一针开始就是减针，一直把这一圈减完。从第一针开始，挑起2个外半针，这样减针。
好，就按照这个规律，我们把剩下的这第23圈给它减针完成。好，最后一圈减针钩完之后，我们来收口，这线剪掉，把这个线拉出来。好，我们来收口，最后还剩下6针，我们就一针一针的给它从外半针穿起来。好，6针穿完之后拉紧线圈，我会在这里打一个结，这样防止它脱线。好，然后把这个线头来回的在里面穿几下，多穿几下，这样它的线头就不会脱落。好，单线，好，这样的头部就做好了。我们来在上面绣上它的这个嘴巴和它的胡须。好，绣这个胡须和嘴巴，我的这个线呢是用这个棉抽出来一股，棉线抽出一股来。好，嘴巴是在从下面数1、2，在第2行和第3行的这个中间。嘴巴你自己找合适的位置，从这里起针的话，就对应的到这边来，你看哪个位置合适就可以了。这样来回的这个缝，每一个针目顺着这个每个针目的这个空隙，来回的这样子。好，最后一针，直接回来就可以了。我刚刚数了一下，这样一下来总共就是10个针目。然后把针回到这第1圈、第2圈和第3圈的上面，这中间这里来。好，这样的话，整个嘴巴就是一共占了10个针目的位置。好，这一根线是连着鼻子的地方，我们就这样垂直下来。好，这个地方，然后把针穿回到这个第1圈、第2圈、第1圈和第2圈这个位置。其实这个位置就自己看，你怎么分布的均匀好看，你就怎么来。好，胡须从这里到这里，第1根胡须，然后针再回到这边中间这里。好，第1根胡须，然后这个就拉在中间的位置，线这样比一下，大概在中间的这个位置。好，然后这个针还是回到这个附近旁边这里，中间这个胡须这里。然后再看哪里分布的比较，觉得哪里位置比较合适。好，在最后一根胡须，然后把针给它再穿到对面去。好，穿到对面来缝这对面的胡须，找到还是从下面开始，这样比较好找一些吧。好，穿到下面来，然后先固定最下面这个胡须，然后穿到这个针，再回到这个中间这里来。好，回到中间。好，第1根胡须，第2根胡须在中间的位置。好，这个胡须在大概这个位置。
这样胡须和这个嘴巴就缝好了。这个针呢，还是我们给它按照针，还是在这个头部里面给它来回的走几针，然后就防止它脱线。好，差不多来回走几针就可以了。好，嘴巴、胡须都绣好之后，我们来看看它的这个眼睛和它的鼻子。好，眼睛呢是用白色的线，眼睛需要2只。好，先起4个锁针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4个锁针，倒2，钩2个短针。然后在最后一个针目里面钩3个短针。好，3个短针钩完之后，会转到对面去，钩1个短针。好，还有一个针目钩1个短针的加针。好，钩完之后回到第1个针目上引拔。好，现在来钩第2圈。第2圈是1个短针加针，然后1个短针，接着是3个短针的加针，1个加针，2个加针，3个加针。好，3个加针钩完之后，再钩1个短针，还剩下2个针目，这2个针目里面各钩2个短针。好，钩完之后，在这里就可以断线。我们要眼睛圆一点，所以我这里就用隐形长针法。好，这里断线之后，我们在这边有第1针，从背面把这个线头从第1针穿到背面来，然后再回到最后结束的这个针目上面来，把它从这里拉到后面来。好，拉到后面来，这样的话就是隐形长针法，这样看起来眼睛就没有那个这个锁针的那个地方就比较好看一些。好，冲过来之后，这边可以打一个结，防止它脱线。打结的时候不要太紧，松一点，因为我们眼睛还会粘上去，不会这样的，它并不会脱掉。好，把它多余的线头剪掉。好，这样眼睛就做好了。我们要做2个这样的眼睛。好，另外一只就自行完成。现在我们来看它的这个鼻子，鼻子是用红色的线环形起6个短针。好，收紧线圈。好，回到第1个针目上引拔。好，现在来钩第2圈，第2圈是1个短针1个加针，重复3次。好，这里我们同样用这个隐形减针法，
鼻子一共就是2圈。同样的方法，拉回来。好，这边弄完之后也是在里边打一个结，这样鼻子就做好了。我们现在把它粘在这个头部。好，现在我们先把这个鼻子给它固定好。尽量在中间的位置。好，鼻子固定好。好，2个眼睛固定在鼻子的上方。好，最后粘上眼睛，这样这个哆啦 A 梦的头部就完全的做好了。